他就有这个缺陷，没办法，怎么办呢？我们只需要把它简单改一下，有一个函数叫 get， 大家不知道还记得不记得啊？这个函数呢，它的功能就是可以输入空格。好，我们加它改成这个试一下 ，Ctrl 加 R。啊，这样我们看，每次输入个 hello world 回车，输个 aa 空格啊 bb 回车 exit， 好，完成了。我们回来看一下，是不是有空格了？这个呢是写文件的一个代码，我们先把这个代码呢停一下，写文件啊。我们再来看怎么读文件。代码呢和这个也特别像，我们现在呢先还是把这个代码拿过来，读也是先打开，要把文件打开的时候呢用这个 R， 用读的方式打开一个文件啊 a.cat。 那怎么去读呢？写的时候呢我们用这个 fpush 写，读的话我们用 fget 吧， fget 啊， fget 第一个参数呢就是这个把文件读到哪个地方去。第二个参数嘛是这个 buffer 有多大，空间有多大 size of。 第三个参数呢就是我要读的这个文件，这个第三个参数是和这个 f open 的返回只要配对使用的啊，打开哪个文件的指针我就要读哪个文件。所以呢我要注释一下，第一个参数是一个内存地址，第二个参数是这块内存的大小，单位是字节啊。第三个参数是 fopen 返回的文件指针。一共三个参数要读，那么读的话我读完怎么把它显示出来呢？我就直接可以 print f 百分号 s， 这样呢就是我读的这个东西。读完以后记得一样还是需要把它关闭。我们可以看一下读了什么东西出来啊， Ctrl 加 R啊，重名了 ，Ctrl 加 R， 读了个 Hello 出来，是不是 ？Hello World 出来。现在呢，如果我把这个文件改一下，我这改成 A B C D E， 我改成这么一个东西啊，保存，我再读一下 ，Ctrl 加 R， 是不是它读个 A B C D E 出来了？但是呢它有个问题，如果假设我写多行啊，这写多行 ABCDE 下边呢是 hello 保存退出，我再执行它 Ctrl 加 R， 它总是把第一行读出来，我怎么把第二行才能读出来呢？我还需要写一个 fget 才行。那么到底这文件里边有多行我不知道啊，我并不知道这个文件有多少行，我怎么办呢？其中呢有一个函数叫 f， f-e-o-f， 它什么意思呢？它的参数只有一个啊，如果已经到了文件尾，到了文件结尾，函数返回真，它这么一个功能啊。这个函数的功能 FEOF 的功能就是判断这个文件是不是已经到了最后了，如果到了最后呢它返回真。所以呢我的代码当中可以这样写，大家看看怎么写啊， while 循环 FEOF
把这个指针放过去，如果求了个反，什么意思呢？如果没有到文件结尾，那么就一直循环。那到了文件结尾呢？这个循环是不是就退出了？一样，在每次循环之前呢，我还是有个好的习惯啊，把这个 S 呢清空一下。这句话什么意思呢？我打开一个文件 A.test， 我每次循环时候判断是不是到了文件结尾了。如果没有到文件结尾的话，我就读一行，并且把它的值呢打印出来。然后又再回来再循环，一直到最后文件结尾了，这个函数返回真了。好，我呢退出来。我们看一下 Ctrl 加 R 执行的结果是什么啊？看是不是文件有多少内容我都可以读出来啊？那么假设文件内容很多。这是它内容啊，保存，我们可以看一下 Ctrl 加 R， 每一行都读出来了啊。这里边或者我们直接，我们找一个已有的文件，比方我们直接在电脑里边找我们已有的一个现成的一个文件啊，现成的文件我们直接就可以拿我们讲课的这个代码来说事儿吧啊，这个 VS 下啊，或者我们直接的这个以前的这个代码内存管理，这里边代码我们找到一个啊，其中呢有一个慢点 C， 把这个慢点 C 呢拿到这儿来啊，慢点 C， 然后呢我们在这儿呢直接呢写一个慢点 C， 打开的是慢点 C 啊， Ctrl 加 R 执行一下。这里边为什么会出这种东西呢？是因为字符集的问题啊。我们先不要考虑汉字这个乱码啊，先考虑是不是都读出来了。看一下，我慢点 C， 从一开始，这是字符集导致的乱码，不是这个程序的问题。一直往下看，到最后是不是读完了？这是我们写的程序啊，因为它这个内容和这个字符集呢应该是不一样导致的啊。这个字符集是 GBK 的，咱们这里边字符集应该是那个 UTF8 的啊，导致这个乱码。好，读完了，通过这个方法就可以把文件都读出来。我们现在呢，再给大家做一个小例子啊，02。